紫的、蓝的、绿的海都有人画过了，会发光的海总没有人画过吧？今天我就要把张万森的蓝眼泪装进画里。夜光粉和夜光颜料搞来了，开整，加点吃不完的白砂糖，不、啊、是石英砂，铺一层薄薄的厚沙滩，这声音真的太解压了。真的好像威化饼干被咬开一样。都说一定要带喜欢的人来看一次蓝眼泪，真的很美。是不是一把紫棋带住本座画的这个会发光的大海啦？毕竟还加了本座刚炼的焰火，记得叫你最喜欢的人来看。话说有人知道蓝眼泪是怎么形成的吗？长期说像是碎钻洒进了大海，又像是星星坠入了人间。终于我在上海能看到蓝眼泪了，家人们准备好你们的小星星，一起来看星星吧。张万森，下雪了。